谁能猎得那只玉面白狐，便是朕钦定的太子妃。前世，在我临终前，太子不辞辛劳，亲自远赴天山，为我采来珍贵的雪莲，作为救命的药引。世人皆感叹，都说太子对我情深意重，是一段不可多得的佳话。只是这情深意重的太子，背地里却正和我的长姐商议着我死后的事宜，盘算着究竟是在我热孝时成亲，还是再耐心等过1年，避过风头后，再让他风光入主东宫。若让人知晓我们把有毒的灵尊花替换了雪莲做药引，害死妹妹，我还怎么活？可如今我又有了你的骨肉，我们这么做，对不起长宁。别怕，只怪选妃宴上他射中了玉面白狐，那本该是你的猎物，他不过是个小偷，偷走了你的太子妃位。若有来生，我定要你们血债血偿，我定要你们血债血偿。我回到了选妃宴。上一世这只白狐成了我的催命阵，这一世，长姐，东宫宝座，妹妹这就拱手相让。白狐在这儿。哎呀，我这百步穿杨的准头怎么就偏了？见使客审，镇国公府家小姐猎得白狐。好，正中要害，狐皮未损分毫。长宁快来，本宫这就昭告天下，封你为太子妃。凭什么又是他沈长宁出尽风头？人家是嫡女，剑术又好，命该如此啊。回娘娘，这只白狐并非臣女所猎，猎得此狐者是长姐沈婉心。连太子妃之位都拒了，镇国公府的这只小狐狸有点意思。这功劳长宁不敢贪，请皇后娘娘明鉴，这太子妃之位该是臣女的长姐沈婉心的。禀皇后娘娘，那只白狐确实是臣女所猎。沈长娘，怎么可能不是你射中的？你的骑射绝伦，怎会失手？你到底在玩什么花招？殿下这就急了。上一世你一边要我镇国公嫡女的权势，一边又要庶美的温柔乡，这一世鱼和熊产，你一样也别想沾。太子殿下，你也不信这白狐是婉心所猎吗？怎么会？孤只不过是一时惊喜，不敢置信罢了。婉心的剑术当真是大有长进。长宁，你可是镇国公的嫡女，这骑射功夫在整个京城无人可比肩，你今日怎么会输？这场选妃宴不过是皇家为了让我顺理成章带着镇国公府的兵权嫁入东宫，专门安排的一场大戏罢了。只可惜，这戏我不陪你们唱了。
请皇后娘娘恕罪。今日臣女的坐骑不知怎的突然受惊发狂，将臣女从马背上狠狠甩了下来。臣女左肩受了重伤，实在使不上力气。长姐射术精湛，常宁输得心服口服。殿下，婉心列中白狐，您不高兴吗？哼，胡说，姑当然高兴。常宁怎么会摔了？嬷嬷，快扶常宁去偏帐看看伤势。若是伤重了，镇国公夫妇可要怪本宫了。哎呦，我的老天爷！常宁小姐，您怎么摔得这样重啊？做戏做全套，这点从马上摔下来的皮肉之苦，比起前世被你们换了药引穿肠烂肚的痛斥，又算得了什么？既然如此，常宁是镇国公嫡女，本就骑射精湛，今日失手纯属意外受伤。这比赛对她而言实在是不公平。依本宫看，不如等常宁伤势痊愈，再重新比试一次，如何？殿下，妹妹是镇国公府的嫡女，这太子妃之位本就该是她的，是不是婉心猎到白虎又有什么要紧？反正最终的太子妃都只会是常宁妹妹啊！这不公平！这不公平！说好了，谁猎得白狐，谁就是太子妃。明明是沈婉心猎到的。就是啊，沈长娘自己受了伤，那是天意，凭什么为了她一个人破坏规矩，愿赌服输啊？难道就因为她是嫡女，我们这些人就活该陪跑吗？闹吧，闹得越大越好。长姐，这太子妃的宝座，你可一定要坐稳了。母后，这选妃的规矩是早早定好的，满京城谁人不知？如今既然是婉心猎得白狐，这太子妃之位就该是她的。父皇金口玉言，岂能出尔反尔？儿臣心悦婉心，愿娶她为太子正妃。殿下，妾身愿意。殿下，妾身愿意侍奉在太子左右，生生世世不离不弃。蠢货！本宫处心积虑谋划这选妃大典，是为了让沈纯臣名正言顺入主东宫，好将镇国公府的100万雄兵绑在太子的战车上。一个生母卑贱、毫无权力的庶女，就算当了太子妃，毫无利用价值，能给东宫带来什么助力？简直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常宁啊，你与程渊自幼相识，算得上是青梅竹马。今日你因马匹受惊，未能猎得白狐，本宫知道你心里受了委屈。本宫深知你与太子的情谊，既是天意弄人，本宫有意封你为太子侧妃。正妃侧妃有何要紧？不过是个虚名，做给天下人看的罢了。只要你肯嫁入东宫，带着镇国公府的支持，本宫向你保证，日后坐在太子身边母仪天下的正宫之位，一定是你。沈长宁，母后大度，允你侧妃之位，在民间这确是妾室，但你要搞清楚，你嫁的可是皇家，皇家的妾也比寻常百姓家的正妻尊贵100倍，你做的可是姑这个当朝太子的妾，你还有什么不知足的？殿下快别说了，
妹妹该生气了。她自幼金尊玉贵的养大，心高气傲，怎么会愿意屈居人下做妾呢？要不，我还是把正妃之位让给妹妹吧。我只要能陪在殿下身边，名分什么的，我都不在乎的。傻瓜，正妃之位是你凭本事赢来的，你何须相让？姑说过，会让你做东宫最尊贵的女人。封妃的圣旨很快就会下到镇国公府，走，姑现在就带你去内务部看看封妃的规制，挑挑你喜欢的嫁衣图案。请娘娘收回成命，臣女与长姐同出镇国公府，我沈家的女儿绝无可能二女共侍一封，同时嫁入东宫。这侧妃之位，臣女绝不接受，还请娘娘见谅。好个不知好歹的沈宁，好个不知好歹的沈宁城！若没有你，本宫要一个毫无助力的庶女当太子妃有何用？这简直是全天下的笑话！长宁，姑知道册封你为侧妃，你心中定有不忿，觉得委屈了你嫡女的身份。可是你也该知足了。刚才婉心还在姑面前为你说了许多好话，她向姑保证，待她入主东宫后，可以让你来执掌中护，毕竟她性子娇软纯善，不像你这般果决有手段，让你管家也算是全了你的体面。体面？沈婉心和你的体面很快就要被我亲手剥干净了。上一世的血债，这一世的诛心，好戏才刚刚开始。长宁，你该知足。等婉心当了太子妃，东宫的实权，姑依然交由你来打理。只要你乖乖听话，等你嫁入东宫，婉心说了，她允许你生下姑的子嗣。允许我生下子嗣？我堂堂镇国公府嫡女，繁衍后代还要靠一个庶女的恩赐？殿下怕是耳朵有袭，臣女再说最后一遍，我不嫁。好，姑知道你在气什么。只要你答应姑一个条件，你入宫3日后，姑便八抬大轿迎娶你做侧妃。婉心是庶女，底子薄，你把镇国公府为你攒了10年的10里红妆，全部过到她的名下，让她风风光光的替你撑起东宫的颜面。你说什么？你要拿我的嫁妆去给他长脸？姐姐，我也是镇国公府的女儿呀，我若嫁妆寒酸，丢的也是国公府的脸面。姐姐素来大度，总不至于为了点俗物，让天下人耻笑父亲，对嫡庶不公吧？姑意已决，明日便派太子詹事去国公府传口谕。这嫁妆，你给也得给，不给也得给。想要我的10里红妆？好啊，我看你们有没有命抬进东宫。母亲，太子殿下怜惜婉音，才提出让妹妹把嫁妆先过给我。反正妹妹以后只是侧妃，嫁妆多少旁人也不在意的呀。罢了，你且退下，
安心备嫁吧。多谢母亲成全。长宁，你当真要委屈自己，去给那薄情寡义的太子做侧妃？母亲，做侧妃！母亲放心，女儿就是绞了头发做姑子，也绝不入那肮脏的东宫。只是皇后恐怕不会善罢甘休。我镇国公府的掌上明珠，岂容皇室这般轻贱折辱？夺嫡之争，我们不掺和。若要破局，只有一个办法：赶在公主立侧妃的圣旨下达前，把你另许人家，立刻出阁。至于沈婉欣那个孽障想要嫁妆，好，由他去。到成亲那日，我镇国公府自有说法。长宁，看到姑大婚，心里不好受吧？放心，3日后姑便会求得圣旨，只要你乖乖听话，姑也会赐你一个风光的侧妃大典。那臣女就先恭贺太子殿下得偿所愿，百年好合了。镇国公，你这是要打姑的脸吗？姑的太子正妃就只有区区48堂陪嫁，岂有此理！太子殿下恕罪，只因这沈婉欣根本就不是我镇国公的亲生女儿。如今她出嫁，老臣还能给她备上48台嫁妆，已是仁至义尽，对她不薄了。沈婉欣并无亲生女儿。什么？堂堂太子妃竟然不是镇国公的血脉？这可是欺君妄上的弥天大谎啊！胡说！爹爹，你怎么能为了偏心沈长宁，连亲生女儿都不认了？就因为我射中白虎，抢了他的太子妃之位，你们就不怕天下人耻笑国公府苛待庶女吗？镇国公夫妇也太狠心了，好歹也是自家姨娘生的，何必如此折辱？就是，庶女当了太子妃也是国公府的荣耀，怎么能在出嫁这天翻脸不认人呢？国公爷，你这是何意？在姑的大婚之日闹这一出，是诚心要打姑的脸吗？太子误会了，老臣趁深感欣慰，能将当年战死同棚的遗父子抚养成人，也不负我那死去的兄弟。婉欣，你生父虽是无名小卒，却也是为国捐躯的铁血男孩。今日你出嫁，难道不该认祖归宗，叫他一声父亲吗？不可能，这不可能！我是国公府的千金，你骗我！你口口无凭，姑看你就是蓄意报复。请诸位老将军出列，臣等均可作证，此女确是当年战死老兵之女。国公爷心善，不忍她受尽白眼，才以庶女之名娇养至今。如今她飞上枝头，也该知道自己的根在哪儿了。镇国公高义啊，居然把毫无血缘的战友孤女当千金养了十几年！呸！这沈婉欣真是个白眼狼，恩将仇报。如今老臣将此女交与殿下，
从今往后，他只是太子的人，与我郑国公府再无半点干戈。是啊，免得旁人说我郑国公府攀龙附凤。太子妃祝你与殿下鸾凤和鸣，白头到老。全疯了！姑费尽心机，甚至不惜得罪嫡女，娶回家的居然是一个连九品芝麻官都不如的大头兵的女儿。没有郑国公的兵权，姑要这个只会哭的废物有什么用？沈长宁，沈长宁，你早就知道此事对不对？你为何不告诉姑？你若早说，何至于闹到这步地步？殿下这话真有意思。长姐是嫡是庶，是谁的女儿？难道会影响殿下对她的一片深情吗？殿下在猎场上可是说过心悦婉心的。殿下爱的是长姐这个人，又不是她背后的兵权，对吧？国公爷，姑不管那么多。姑与母后已定下旨意，3日后，姑便以正妃之礼迎娶长宁入东宫做侧妃。长宁，你放心，入了东宫，姑绝不会亏待你。这太子妃的位置，迟早是你的。太子殿下慎言，臣女从未答应过做什么侧妃。沈长宁，这是圣旨，难不成你要抗旨诛九族吗？抗旨？殿下说笑了。臣女早已定下婚约，一女岂能二嫁？殿下这不是强人所难吗？你胡说！你何来的婚约？啊！你何来的婚约？你想以这种拙劣的借口逃避此婚？沈长宁，你真是胆大包天！太子殿下非要逼迫一个有妇之妇，是想当众抢臣妻吗？若传出去，怕是对殿下的贤明大有妨碍啊！你胡说！你何来的婚约？你想以这个为借口不嫁入东宫？沈长宁，你竟然敢撒这种弥天大谎！谁说他在撒谎？他在撒谎！还望国公爷见谅，晚辈刚去深山，亲自猎了这一双大雁，眼看下聘吉时将至，怕误了时辰，未来不得及梳洗，便赶了过来，有些失礼了。无妨，哈哈哈哈！萧将军重情重义，老夫甚慰。抬进来！太子殿下，臣今日来与长宁下聘，交换更贴婚书，不想正撞上殿下迎亲，真是凑巧得很啊！萧景恒，你何时认识长宁的？你和郑国公是不是故意合谋算计姑？原来你是为了他才不肯嫁姑。你们早就有了私情，对不对？你为了不做侧妃，竟敢背着姑与人来往！太子殿下慎言，臣与沈大小姐发乎情，止乎礼，乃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何来私情之说？谁人不知沈大小姐是京中明珠，一家有女百家求。殿下自己错过了这颗明珠，难不成还不许臣来求娶？难不成他沈长宁不嫁入东宫，就要被殿下平白毁了情欲吗？萧景烨，上一世我被困东宫，你战死沙场；这一世，多谢你护我周全。
殿下息怒啊！迎亲的吉时快过了，再不回宫，皇上和皇后娘娘那边该怪罪了。走，回宫！走，回宫！长姐，东宫的苦日子才刚刚开始呢。废物，全都是废物！本宫处心积虑筹谋，竟让太子娶回一个什么都不是的野种！本想借个侧妃之位稳住沈宁娘，谁知镇国公府竟敢跟本宫玩釜底抽薪！娘娘息怒，那日群发宴上，其实还有人险些射中白狐，只是最后被惊扰，只猎了只兔子。谁？平西将军家的嫡女顾如生。平西将军手中同样握有重兵。娘娘，既然镇国公府不识抬举，不如咱们退而求其次，选这位顾家嫡女入东宫做侧妃，岂不是一样能得晕方助力？好计策，本宫倒要看看，没有了镇国公府，太子一样能稳坐这储君之位。太子妃歇着吧，殿下有军国大事要与幕僚商议，今夜宿在书房，不会过来了，不必等了。为什么我是太子妃？我是太子妃啊！婉心，别哭了。昨夜江南突发疫病，孤身为太子，必须连夜与幕僚商量对策，这才误了我们的洞房花烛。你是孤的妻子，当永远站在孤的身后支持孤，这才是正妃该有的气度，明白吗？殿下心系天下，婉心明白，婉心定会做好殿下的贤内助。太子妃，你如今已是东饼主位，也该尽尽正妃的责任了。本宫已吩咐下去，7日后在宫中举办簪花宴，届时名门贵女皆会入宫，此事交由你操办。你务必为太子选出几位心悦的侧妃，开枝散叶。母后，可臣妾才入东宫1日啊！按规矩，太子妃入宫3个月内是不许纳妾的呀！太子妃娘娘，那3个月不纳妾的规矩是对别人家的高门嫡女而言的。您一个不知哪里跑出来的民间野丫头做了太子妃，难不成还妄想独宠？您难道不知道，太子的嫡长子必须也只能出自真正的高门贵女的肚皮吗？不可既来啊，来啊！殿下，他们说的可是真的？您的长子一定不能由我来生吗？有什么要紧？你只需知道，姑心里是有你的便足矣。况且，女人生了孩子，身材便会走样变形。你是最爱漂亮的，生孩子这种苦差事让别人生就是了，反正生下来也一样得叫你一声母亲，不是吗？母亲，不是吗？
妹妹是郑国公嫡女又如何？见了我这太子妃，一样要跪拜。沈家用嫁妆羞辱我，可现在你只能跪伏在我的脚下。妹妹向来眼光好，不如就由你去御花园替本宫摘几朵鲜花来簪发吧。是，太子妃娘娘。蠢货！郑国公和骁骑将军也是你能当众折辱的。小姐们聚在这里多闷啊！御花园花开的正艳，大家一起去园子里摘些喜欢的回来吧。摘得最漂亮的，本宫重重有赏。听说了吗？太子殿下亲口放话了，东宫的长子必须是高门嫡女所生。这太子妃呀，就是个摆设。可不是，只要咱们进了东宫，做了侧妃，谁的肚皮争气生下嫡长子，什么正妃做不得？就是，这最后登上皇后宝座的，还指不定是谁呢。您别眼睁睁看着他们这般作践玩心吗？您说过心中只有计较我的身份，可我才嫁进东宫几日，一切都变了。难道这虚无缥缈的出身，竟比殿下对婉心的疼爱还要重吗？婉心别哭，姑说过，不管你是什么位分，什么出身，你在姑心中都是旁人万万比不得的。有没有孩子，真的不重要。婉心，姑是储君，有些事身不由己，你一定会体谅姑的，对不对？等姑大权在握，你一定会是姑唯一的皇后。殿下，婉心信你。唯一的皇后？上一世，你也是用这套说辞骗了我，踩着我郑国公府的100万雄兵上位，最后却用1碗毒药送我上路。这一世，我倒要睁大眼睛好好看看，娶了一个身世造假、对前朝毫无助力的假千金，你这个太子还能在这吃人的朝堂上坐几天？长宁，你今日进宫，看着姑选了顾家和柳家的嫡女，你是不是后悔了？若你现在回心转意，姑马上求母后封你为平妻，可好？难道你也和那些世俗女子一样，为了一个正妃的名分，宁可去嫁给萧景阳那个只懂打仗的武夫？殿下误会了，臣女今日不过是来凑个热闹，顺便恭喜殿下抱得众多美人归。不过，既然殿下如此相信命中注定，殿下难道就不曾怀疑过那只玉面白狐真的是沈婉心猎得的吗？我那位连马都骑不好的长姐，剑术何时能百步穿杨了？殿下可真是被爱蒙蔽了双眼啊！殿下饶命！我都说是太子妃，不是沈婉心，是他偷偷塞了小的300两银子，让小的翘偏入林，根本不是他射的，是小的提前埋伏好替他射杀的呀！区区几百两银子，就敢让你做着抄家灭族、欺君罔上的勾当，
还不说实话啊！事到如今，你仍不肯据实相告。我说实话，小人从前在国公府当差，的确早便与大小姐有所往来。大小姐说了，只要我帮她抢到太子妃之位，日后必定想办法将小的调入东宫当差，到时候便可与她日日相见啊！殿下，你跟臣妾解释，臣妾没有骗你，是这个刁奴胡说八道，臣妾与他毫无干系。姑什么都还没问，你怎么就知道姑要问你与他的干系？沈婉心，你这不知死活的贱人！本该是长宁的机会，是姑的兵权扶持，全被你毁了。殿下，我只是为了能做你的太子妃啊！这无憾大雅也没有害人啊！无伤大雅，你知不知道？因为你，姑彻底失去了镇国公府的护主，姑在朝中寸步难行，姑在朝中起事，你懂的吗？求顾营在全力重出！来人，将这毒妇拖下去，死死禁足在偏院。没有姑的命令，敢踏出一步，打断他的腿。奉天承运，皇帝诏曰：骁骑将军萧景琰战功赫赫，特赐正妻沈氏长宁2品诰命夫人。钦此。在一起，发动顶风！我与萧景航成婚后，父亲与他联手，在朝堂上彻底斩断了太子的羽翼。东宫变成了一座名副其实的疯人院，只有我才能生下太子的长子。给我把这大剂量的避子汤端给顾如仙！你让我没了孩子，你也休想生！你连区区内宅夫人都管不好，纵容他们谋害皇嗣，你还勾结柳家在江南贪墨圈地，你这逆子，日后如何治理天下？除恶务尽，江南赈灾贪墨案的证据，也是时候让皇上看见了。重活一世，我不仅要看你们作茧自缚，更要活出我自己通天的大道。